刚刚我们是利用那个 CSV 对不对？可是如果我今天要改一下，改成用所谓的 JSON， OK 好、哦、啊，其实这个这种 JSON 的格式啊、哦，其实也蛮多的，尤其是程式跟程式之间做资料交换的时候，很多都用 JSON。那这个 JSON 的话，用很多是在那个 JavaScript 上面蛮多的，网页上蛮多的哦。啊，所以呢哈、哦，你点选这个 JavaScript 它格式的话，你会把它点开来，啊、哦，一样会跑得比较慢了。不过你会发现哦，像这个网址哈、哦，它最大的不一样好像就是后面等于，如果等于 CSV， 它下来就是 CSV， 等于 JSON， 它下来就是 JSON， 等于 XML， 所以哦，它等于是说。在这个上面参数做一些变化，然后连到不同的资料，丢不同的资料下来，那你会发现哦，这个结构，所以第一个哦，虽然是 JSON 啊，不过 JSON 每一个 server 上面提供的格式也不见得完全相同哦，所以有的时候哦，可能还是要稍微看一下，那你会发现这个格式里面哦，到底长什么样哦？当然啊，我是建议，如果说你实在是这样看不清楚哦，我是建议你。另外一个方法可以把这个档案下载下来之后放在那个 Notepad 加加里面看，因为 Notepad 加加里面可以有颜色，这个都黑白的。诶，怎么下载？现在按右键嘛，就另存新档嘛，然后副档名叫 Jason 啊，那你就把这个档存档，然后呢再按右键用那个记事本加加去看，比如说这个的话，也许我这边把它改名叫 PN25 好了，然后把它放桌面好了， OK， 就把它下载哦，然后按右键哦，记事本加加，有没有？它这边至少会是彩色的啦，哈、哦。然后当然你语言部分的你也可以，它会去侦测嘛，哎，它自己就知道这是 JSON。那这个地方有什么好处哈、哦？基本上的话呢，你可以哈、哦，像这边你只要选取它同类型的资料，它底下哈、哦、也会跟着联动哦，所以哈、哦，比如说这边这样选我看。OK， 好，先，那里面的话呢，哈，大概放大一样 ，Ctrl 加，缩小一样 ，Ctrl 减，好、哦、啊，所以你们来观察一下，把它放大一下，这样看比较清楚，不然字太小了。第一个你会发现哦，这个 JSON 档格式哈、哦，外面是什么？中括弧，哎，那中括弧的话呢，还记得吧？其实中括弧在 Python 里面呢，实际上就是串列，好、哦，另外的话呢，在每一个中括弧里面这个串列，它的资料是这样，就是，第一笔资料从那个大括弧开头，然后到大括弧结束到哪里？到这里，所以你会发现哦，头在这里，头在这里，尾巴在这里，有没有？你会发现大括弧哦，那大括弧的话呢，在 Python 里面哦，它有一个专有名词，它的形态专有名称叫做字典 （dictionary）。那什么叫字典哦？特别注意哦，它的结构一定是前面是 key， 冒号后面是 value。key 的话呢，其实在这边只是栏位名称啦，所以你会发现哦，这边有一个 key 叫 size， 后面的那个value 就是星银，对不对？那你会发现下面有个 size， 然后这边是屏东、刮胡、琉球，哎，这个 key 都一直重复啊 ，county 这个也是重复，下一个 county 在这里了。在哎，所以你会发现哦，其实哦，这个我们在这里哦，因为它的 key 哦都重复了，也就栏位名称不断重复，所以我觉得这个 JSON 格式有一个比较麻烦的地方，其实蛮浪费空间的，因为它的 key 都不断重复，它栏位名称其实只要一个，可是它你会发现 key 只要做 key， 它每个地方都有 OK 哈、哦。那我们如何可以抓到后面这个 value？后面的东西，好、哦、啊，中间加逗点嘛，所以哦，那、这个是串列里面的字典，然后我需要先第一步什么，把这个串列先抓下来，然后呢，第二步的话，再把它每一个字典抓出来，然后抓出来之后呢，取得它里面的所有的 value 部分就好了 ，key 不用，因为 key 我知道它每个栏位名称叫什么就好了啊、哦，所以第一个是它的侧站，第二个是它县市。第三个是它 PN2.5 的值，第四个是什么时间，第五个是单位，哎，大家就知道这五个栏位，所以我只要 values， 那我要怎么样把这个资料呢，逐一的抓到我要的，并且把这些资料呢抓出来之后，一样放到资料库里面去，
大概就是我们要的这个整个流程。 OK， 所以第一个那我们要怎么样可以把这个资料先抓回来所以特别注意第一步的话呢，我们一样我们一样在这个 Spider 里面先开一个新的 module。 那这个 module 的地方一样是 import request 一样用 get， 然后后面这个网址的话就是把这个上面的这个网址，其实就这个网址按右键把它复制，或者呢你也可以在这个 JS 按右键复制连接，一样结果都一样然后把它贴到这边来，然后呢再来就怎么样呢，把它的资料抓出来。不过前面我们是直接把 HTML.test 直接就抓取到，但特别注意因为它抓到的资料是一个文字，文字的话前后是有双引号的。可是呢如果今天假如你们遇到类似刚刚这种情况，就是说它这个资料它的里面刚好是串列的话，外面其实抓下来的话一定就是一个双引号一个文字。如果我要把这个字串符号去掉的话其实最简单的方法就是你可以在程式的外面包一个什么 evil 就可以了。这个 evil 的话呢实际上就是什么，因为原来这里面的资料是双引号单这个中括弧中括弧，可是呢我要的资料只要这里面的资料不要这个资料的话，那其实你可以用 evil， 它可以把这边的这个字串符号两个去掉，保留里面的这个串列，所以我可以把 list 一给抓出来了。 OK， 这一招其实还蛮好用的，以后蛮多地方可以这样用。好，那我们把它执行一下把它 print 出来，那你会发现这个时候的话它就帮我把里面的资料全部抓回来了，所以这个串列基本上就跟刚刚看到一样，就这个时候就可以把整个串列通通抓取下来了，有没有？这个是最尾巴的后括弧里面的话一样是大括弧，里面就 key value key value key value。 OK， 好，那再来的话呢我要怎么样把里面的资料抓出来，关键的地方来了，特别注意底下的话呢我们就可以写一个回圈，因为它里面的话这个串列里面有非常有这么多个那个什么这个所谓的字典，这个是第一个字典，这个是第二个字典，有没有？那如果我要一个一个全部把它抓回来的话，那你可以这样写了我把它Ctrl 放大这个把它放大，这样看比较清楚。如果我希望呢可以把这里面的一个一个的这个串列一个一个的字典抓回来的话，那我们可以在底下写个回圈 for 这个叫这个变数名称自己取的叫 dictionary 的缩写了，意思就是说 for each取什么呢？每一个 dictionary 这里面的每一个比如说我第一个先抓这个 for each in list 一指的是这个中括弧，那它就会先抓第一个，先把第一个先抓到这里来所以这个 dict 里面就是把这个大括弧资料先放在这里 OK 可是问题来了，我不是要全部我刚刚讲过它里面实际上结构是 key value 嘛，那我只要后面的 value， 所以特别注意我们后面的部分的话所以第一步就是 for 这个 dict in 这个 list， 第二个的话呢我再一样跟刚刚有点像，我们再加一个 list 2等于什么呢，把这个 dict 这个里面的 value 抓过来就好了，这个里面的后面的东西后面的东西一定不止一个啦，所以一定是 value 加 s values 小括弧，意思说帮我把后面的这一些这些像新营台南市48时间跟那个单位一个抓回来就用点 values。 但问题是它抓回来的形态我一希望它变成一个串列的话记得前面再加一个 list 把它转型不然的话呢它理论上还是字典形态，所以这个地方再转型转过来之后的话，那你会发现它就抓后面东西放在 list 2，那后面我们再加一个 print 什么呢，把 list 2给 print 出来，我们看一下 list 2那这样就是执行给各位看一下
哎，你有没有发现这个形态刚好就是一个萝卜一个坑的概念，而且就是放在什么？放在这一个 ML。哎，那这个不就刚刚我们 CSV 里面看到的这个最后结果？哎，所以如果可以做出这样的话，那后面都一样了。OK， 好、哦，所以请各位哈、哦、试试看好了。啊，我再把最重要的再讲一下，特别重要、最关键的地方就是这个。把这个串列里面的所有的一个一个大括弧分别取到这个 DICT 变数里面，然后再利用什么？因为我要取后面的这个东西叫 values 小括弧，这个 values 小括弧就是我要抓后面的东西啊。那因为抓过来的东西呢，它的形态不是串列，所以前面再加一个转型的一个函数，帮我转成串列之后，再把它 print 出来。print 出来之后的话，那各位可以看到。这个就是我们要的，哎，那如果这个做完之后的话，哈，那你当然你就可以跟刚刚的程式做结合，因为前面的话就把它再什么丢到资料库了。如果这个做得出来的话，那后面放资料库应该就简单了。OK 哦，所以请各位试试看哦，来，画面先还给各位哈、哦。